别动，不要喝，你喝多了。你别管我，这谈事儿呢。从没见你喝这么多，别喝。那是以前，我现在是总裁。不好意思，豆豆，他喝醉了。走，回家。你让我出去跟他们聊会儿。醉了。行，你们的包。哦，谢谢啊。你谁啊？我好像见过你。你是那谁？他就是我的一个好朋友。我送你回家。不用了，还是我送林总回家吧。你哪位啊？我是红顶安保部部长，这是我的职责。哎呀，不用了，我没事，没喝多。志彤，志彤。没事吧？别闹！你跟我继续回去喝酒。没事吧？我喝酒。我跟你说啊，我需要技术上的。能不能行啊？回家吧。你别闹！吃饭了吧？看来还是要我送你走回去。走了，小杨。你走。好，好，好。走，喝酒去。慢走。